正好这里2块石头比较平，就在这里了。这是一个算是小水库吧，应该也有50-60亩的水面了。听老板讲呢，多年未干了，应该里面还是有一些大鱼。但是我看这个塘里的鱼啊，可怜啊！老板说什么也不喂，确实啊，草架子都不见一个。我们来试试吧，今天看大鱼。经常搞破坏，走到哪挖到哪，挖地球，挖宝藏。我又发现神草了，大家看看，这是它的茎和叶、果实，然后这里才好看嘞，长了一颗大红枣。我先来泡点窝料。草鱼这个鱼种，不管是在野外、河流，还是养殖塘啊，它都要打窝。这个鱼啊，食量特别大，贪吃，没有窝量进不来的。漂就在那儿，看看我这一下能投几分，就打一团窝了。嘿，完了，打得偏右了一点点，6分。这种没有喂养过的自然血域的鱼，它喜欢这种偏麸香，带一点点发酵，然后带一点这个果香的饵料。今天我用草扁做主料，然后加一点全能本味，里面有点丝，也是麸香的，应该不错。开的要略微干散一点。今天看一下我运气怎么样啊！我来守一守，看能不能钓到偏大一点的草鱼。用8.1米的竿，6号大线，4号子线，11号一是泥钩。这个地方的水深呢是2.67米左右，不算太深。哇，看看天上的乌云，这是猪八戒裹着乌云来的吗？千万别把鱼下到我这里来，我今天还没钓到鱼呢。哎，一个大顶漂，我还以为多大嘞。这地方溜鱼不太好溜，没有退路了。好，再别跑，你还跑吗？哎呀，第一条鱼干上来了，还可以啊。哎呀，草鱼贪吃啊，要留住它得打大窝。像我们湖南这边，康饼啊、虎牙啊，或者商品都可以。哎，给了一小洞口，可能是小鲤鱼来了。哎，又中了一条。今天这草鱼啊进窝了，它不像往常，有的时候草鱼进窝了，窝中间像开锅一样很多泡，也没有见到鱼泡，我都还觉得窝中间没来鱼。看，草鱼就是冲得厉害。咱们杆子长，没事，尤其用长杆，一定要看看天上有没有电线，以防万一啊。今天本来是奔着10几斤的大草鱼来的，没来大草鱼啊，就这种5、6斤的。别动了啊！别动了，别看见草网就跑啊！会，这个草鱼5、6斤的可能不止哎。哎呀，先把钩取了吧。现在看鱼也看不准，在水中间觉得小，进了超，越看越显得大一点。盆子也要跑吗？来看看这个草鱼，我觉得有8斤以上了，大家看看有多大啊？